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慢羊羊让咩咩哼太郎灰太郎别看我只是一只羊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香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老燕也为我变得柔软别看我只是一只羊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天最高心情一样奔放每天都最高太阳有什么难题去牵把我都不会去欣赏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就算有狼群把我吹拂也当作游戏一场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笑容都会飞翔就算会摔倒咱的情感永远不会沮丧在所有天气永远叫你大侠的力量虽然我只是羊喜羊羊灰太狼二世继续继续还有半个小时老婆，我们是狼，为什么要像羚羊一样练跑步呢？你想起来我们是狼了？你看呐，哪有狼每顿只吃野果蘑菇的？练好了身体，你赶紧给我抓羊。老婆，要抓那群羊，光靠跑步是不行的。老婆，我有办法了。哎，老婆，你看，这是祖先给我留下的抓羊机器狼。嘿嘿。老婆厉害吧？今天的早餐来了，灰太狼二世，走。哎呦！快救我！哈哈，看你往哪儿跑！给我加速呀，灰太狼二世！加速，加速！哎呦，哎呦，喜羊羊，好跳的，快快的做我的早餐吧！啊，好，有办法了！真晕呐！哈哈，灰太狼先生，我先走喽！哈哈，可恶的喜羊羊，你是跑不掉的。老婆，我失败了。哎呦，哎呦，哎呦，哎呦！你什么时候成功过呀？我一定会成功的。老婆，你先帮我解开吧，啊！哎呀！啊！
要好好练习练习。我要无限空间，无限生活。老婆，等我回来，午餐是炸羊排。会长二世，走。等等我。哎，要不是我扶着灰太狼跑的话，我就给他抓住了。幸好我机灵，真的是很恐怖的机器呀。啊，那么大家还是赶紧回去吧。既然有办法逃掉的话，我们还怕什么呢？啊，不是啊，这里还有好多蘑菇呀。没错，小羊多吃一点，吃肥了好给我当午餐呢。抓住他，快，灰太狼二世，大家不要怕，跟我来，快。喜羊羊，你上次是不是也是这样逃跑的？上次是，哎呀，可是这一回好像不大对劲儿啊！傻羊，我的灰太狼二世已经改造成无线电遥控了。给我追追呀、啊！抓呀，快抓呀，抓！啊，哎呦，不好了，超出信号范围了！哎呀，真是气死我了！嗯，嗯，嗯，我要开创狼类文明的新一页。肥羊们，你们跑不了了。你这破机器已经失败了两回了。老婆绝对不会失败的，全自动无人手控制全新灰太狼二世隆重登场。灰太狼二世听好了，走。抓羊抓羊。老婆烧好热水等着吃晚餐吧。哎哎
羊，抓羊，抓羊，抓羊！快快跳进河里去！快点啊！抓羊！啊！抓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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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美羊羊，你没事吧？啊！哦，喜羊羊，干嘛要把它拉回来呀？灰太狼先生的礼物，当然要还给他了。可以了，喜羊羊，现在轮到你了。什么时候吃晚餐？老婆，你别着急啊，应该回来。这句话你说了六个小时了。啊，回来了，回来了，老婆。羊呢？羊呢？抓狼！抓！你说什么啊？抓狼！哎呦！哎呀！哎呀！抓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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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会这样？我也不知道啊。猪狼！不要啊！猪狼！猪狼！羊，你早已为我变得更香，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白云变得更柔软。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上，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像岁月难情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什么时间都爱开心，小路都会飞翔，就算会摔倒，站起来的永远不会沮丧，在岁月间去拥有教练大笑的力量。虽然我只是羊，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慢羊羊，软绵绵，红太狼，灰太狼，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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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